在个新闻同款要来关心武汉肺炎，听到武汉肺炎，互大家真紧张。有真会伫无通风的空间内面上班的人，上班的时阵都爱挂喙罨，就高雄。高雄都有一个护理人员，伊本来皮肤状况就特别敏感，即马喙罨挂条条，互伊本来有这个酒糟性皮肤炎是愈来愈严重。医生是强调讲，好这个皮肤通风真要紧，当然嘛使抹一寡保养水，加一定的保护，减轻喙罨对皮肤的刺激。这些红的地方下面都是微血管的扩张，两边喙皮拢红红，这白白皮肤看起来愈明显。左边这个就是一个蛮标准的酒糟发作。高雄这位女主原本就酒糟性皮肤炎，佮因为是护理人员，伫武汉肺炎紧张时期，规工上班拢会挂喙罨，致使皮肤恶化。那像长时间戴口罩，的确对酒糟来讲是一个恶化因子，所以也是呼吁这些患者，如果说平常待在家里的时候，或者是说健康没有生病的时候，其实是没有一定需求需要戴口罩。另外，袂少女性出门拢习惯化妆，若是为高妆咧，加上喙罨拢挂条条，更可能有面部皮肤出现问题。尽量是待在比较通风凉爽的环境，温度可以比较低，例如说有空调，通风的环境会比较好。口罩戴上去可能会摩擦到的两边，对，薄薄的擦就可以了。除了通风抹面油加一定保护，嘛会当减少喙罨对皮肤的刺激。医师强调，除非是密闭的空间，上好是会使免挂退落来，毋通为着担心疫情，互皮肤过敏恶化。